家里开零食店是什么体验？家里有个零食架是什么体验？有个开零食店的姐姐是什么体验？小姐，想吃东西？吃什么？就吃一点点，就一点点，赶紧去。Later。有个开零食店的姐姐是什么体验？家里有个零食架是什么体验？